刘伯温打开诸葛亮的墓，看见了八个字，让自己呀害怕了一辈子。刘伯温他为什么要打开诸葛亮的墓呢？他到底又在寻找什么？相传呀，有一天朱元璋找到了刘伯温，就随口问道，都说诸葛亮上知天文，下知地理，运筹帷幄于千里之外，辅佐刘备呀三分天下，绝对称得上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但是呢，民间却在流传这样一句话，前朝军师诸葛亮，后朝军师刘伯温的说法。不知道你跟诸葛亮相比，到底谁更胜一筹呢？刘伯温听了朱元璋的话以后呀，先是一愣，随即呢回答了14个字，三分天下诸葛亮，一统江山刘伯温。朱元璋是何等聪明之人呀，他当然知道刘伯温不服诸葛亮，于是说道，先生如果能够挖到诸葛亮的墓，就证明呀你道高一丈，否则你就是欺君。朱元璋之所以用激将法来刺激刘伯温是有原因的，他是想要刘伯温去寻找诸葛亮留下的无字天书。但是历史上根本就没有人知道诸葛亮究竟埋在何处。相传呀，诸葛亮去世以后呢，曾经立下了遗嘱，不要陪葬金银珠宝，只需要放些自己所穿的衣服就可以了，并令四人抬棺难行，什么时候绳子断了呀，那就是埋他的地方。后来阿斗就安排了4个强壮的杠夫抬棺而走，走了一天一夜之后呀，这四个人觉得浑身是发软，但是看见棺材这个绳子呀丝毫没有断裂的意思，于是呢四个人一合计，干脆呀就把绳子给砍断得了，反正也没有人知道，就这样把诸葛亮就地给下葬了。一切办妥之后呀，就回成都去复命了。结果呢，阿斗半信半疑，严厉拷问之后才知道四人在绳子上动了手脚，一怒之下将这四个人呢全部斩首示众。结果发现忘了问他们了，诸葛亮究竟葬在了何处了。就这样，诸葛亮的埋葬之处呀就成了千古之谜。刘伯温听了朱元璋的话以后呀，就说，陛下呀，大明法律严禁盗墓，凡挖人坟墓者，轻者流放3000里，重者处以绞刑，臣可不敢去挖诸葛亮的墓呀。朱元璋摆摆手说了4个字，然后呀赦你无罪。刘伯温得到朱元璋的特赦令之后呢，马上就带了人来到了定军山下，很快他就找到了诸葛亮的墓。他发现墓的石阶上立了一块石碑，只见呀上面写了5个字，无知无人道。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呀，我知道没有人会到达这里的意思。刘伯温当时一看呢，就冷笑了一声，我这不就来了吗？怎么还写无人能到呢？于是呀，令人把这块石碑给砸了。砸完之后呢，刘伯温得意洋洋地继续往前走，没走多远又看见一块石碑，上面呀又写了5个字，只有伯温道。这次呀，刘伯温可是吓到了，他直接跪在地上给诸葛亮磕头，嘴里还说着，哎呀，是我妄自尊大，毁碑碎碑，辱没先师，实在是罪过。就在刘伯温磕头叩拜的时候，看到石碑的下面呀有一行小字，写道，伯温带盔行礼，脱盔而起。原来诸葛亮他老早呀就已经料到了刘伯温拜见自己的时候呢不会脱掉身上的盔甲，这就是对自己的不尊敬。这时候刘伯温对诸葛亮那是彻底的心悦诚服呀，赶紧呢脱帽跪拜准备回去。但是如果回去了，自己又如何向朱元璋去交差呢？刘伯温一方面是为了向朱元璋复命，另一方面呀是真正来的目的呢想获取诸葛亮的无字天书呀，就只好硬着头皮呢令人挖开了诸葛亮的墓地。但是只挖了几下，他又露出了一块石碑来，上面呀醒目的刻着，无墓后世无人道，只有伯温道。我知后世有你，你知后世有谁呀？刘伯温看到这句话那是吓了一身冷汗呀。诸葛亮的意思呀就是说，我知道后世由你刘伯温来盗墓，你知道后世谁去挖你的墓吗？
诸葛亮的墓被挖开以后，刘伯温呀看见里面呢有七口用来盛灯油的大缸相互连接，并且呢有一根点燃的灯芯呀还在燃烧。七口大缸中呢有六口缸中的油呀已经燃尽了，剩下最后一口缸中的油也所剩无几了。刘伯温心想，诸葛亮呀诸葛亮，你再怎么神机妙算，你也不会想到自己的灯油呀已经快燃尽了，心里暗自大喜，命令手下赶紧去找五字天书。结果天书没有找到，却看到一块竹板上写了八个字：伯温，伯温，快快添油。诸葛亮居然已经算到了刘伯温要来偷坟掘墓的具体时刻，吓得他赶紧跪在地下磕了三个头准备离开。恰好此时诸葛亮的墓中啊第七个油缸内的油呀他也已经燃完了，墓中当时呢一片漆黑。刘伯温命令手下的士兵赶紧给七口大缸添满灯油，并且呢将诸葛亮的墓呀又重新给添上了，郑重祭拜之后这才离开。总之这刘伯温呀到诸葛亮的墓呢非但没有得到所谓的无字天书，而且还赔上了七缸的灯油钱。据说呀刘伯温呢被诸葛亮羞辱了一番之后，他知道自己和圣人之间的差距，于是呢就看破了红尘，远离俗世，潜心的去修行了，后来为世人留下了一部千古神书烧饼歌。关注木子，木子呀为您带来更多的历史知识。